春天的鲫鱼它是成群的，你到乡下呀，好多这个老人家就会说了，你这时候来干什么？春天到了鱼产卵的时候，它需要蛋白质啊，尤其是快临近产卵的时候，它的身体的身强体壮，这一段呢，它到处找东西吃。那么我们钓鱼是个好季节，但是真正它产卵的这几天，加一点吃上，再加一点四季，加吃上是减丝啊，加四季是为了让它蓬松一下。2两多的、1两多的鲫鱼，它吃起来却方便。这钓鱼呢，自然规律造成的，人为造成的，是吧？都会影响鱼吃。那么我们在钓鱼当中，一定要这个仔细的去分析。